哇，你好，马上来关心小犬台风的最新动态。暴风圈逐渐笼罩台湾东半部的陆地，在今天目前为止，主要为台湾带的是偏东北风到偏北风，因此今天早上雨最大的地方就出现在北台湾，尤其在山区部分，宜兰太平山这里累积雨量已经超过了100毫米了，这雨还要持续的增加，下半天包括了花莲、台东到恒春半岛，雨也会慢慢变多。风的部分，目前测到最大的阵风是在外岛的兰屿，已经测到12级的强阵风；花莲跟成功也有9级的强阵风。提醒您，今天、明天就是整个台风影响台湾最明显的时间。透过接下来的路径图，要告诉大家，台风中心目前位在台湾东边，大约是在230公里左右海面上，7级风暴风半径250公里，它的暴风圈已经逐渐笼罩台湾东半部的陆地，未来会以每个小时比较慢的速度10公里左右，朝着偏西的方向移动。以这个路径来推估，未来包括了宜兰以南，还有花莲的新竹以南地区，接着外岛的澎湖地区，都会逐渐进入它的暴风圈。而以这样的速度推估，预估在明天早上大约8点钟左右，台风中心就可能登陆恒春半岛，接着通过明天早上会进入台湾海峡，接着慢慢朝着偏西的方向驱往福建。但整个暴风圈预计呢，要等到明天的快的话，清晨才会逐渐脱离台湾本岛的陆地，也因此今天现在这个时候，台风逐渐接近，影响逐渐的增加。明天台风最为接近，明天台风影响是最为剧烈。等到礼拜5的时候，台风逐渐离开，影响会慢慢减小。影响最大的区域，这个台风过来逆时针旋转，当然首当其冲的花莲、台东到恒春半岛，这次影响最大。接着就是东北部的山区，还有南部的山区，西半部雨相对少一点，但也要留意地形所带来的强阵风。各地的风雨状况，我们透过卫星云图一块来了解。云图上面可以看到，这个台风昨天夜里走的速度相对比预期来的慢一些，因为它进行结构重整，虽然强度没有什么明显增强，但结构变好了，台风眼也慢慢跑出来了。今天来看的话，现在这个时候，台风暴风圈逐渐笼罩台湾的陆地，现在白天主要吹的还是偏东北风到偏北风，所以今天白天雨最明显的会出现在整个苗栗、新竹以北，还有在宜兰这一带。尤其是在北部跟东北部的山区，要提防局部的豪大雨出现。另外，在东半部，包括了花莲、台东到恒春半岛，今天白天也开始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雨势，但主要是等到今天晚上入夜之后，东半部到恒春半岛的风雨会明显而且快速的增强。中部跟南部今天白天来看，平地影响不大，主要是云量偏多，有些局部降雨，山区会有短暂雨的情形，山区降雨几率相对高一些些。等到今天晚上开始呢，包括了在南部地区的降雨状况呢，也会开始逐渐的出现。而风的部分要提醒您，因为地形效应，所以今天呢，在整个西半部沿海可能开始会有9到10级的强阵风。外岛金门虽然不会进入暴风圈，但台风的外围下沉气流，今天可能会有高温焚风的发生。等到明天，我们提到台风中心通过恒春半岛，明天是台风最接近、影响最剧烈的时间点。特别提醒的是，花东地区到恒春半岛，明天整天都要严防狂风豪雨的出现，山区严防超大豪雨，还有近中心的东南部到恒春半岛，可能会有12级以上的强阵风。台风往西移，西南风吹起来，明天南部在白天开始风雨会增强，尤其下午到晚上是在南部地区风雨最明显的时间，山区防大豪雨，沿海也可能会有10到12级的强阵风。中部以北地区明天也会有间歇性的雨势，同样也要提防强阵风，风的部分也可能会有来到10级左右，要特别提醒大家。礼拜5的时候，台风逐渐远离了，影响要变小，但残留水汽造成各地礼拜5天气依旧不稳定，尤其南部、东南部还是要提防可能会有局部比较大的雨势。所以提到降雨，接下来这一张整个地量降水预报，我们要来告诉大家。下一张图卡来看到，今天雨最多北台湾，接着花莲，等到今天晚上到明天的早上的时候，我们提到花东到恒春半岛降雨要明显快速增加。等到明天来看，一整天花东到恒春半岛严防强风豪雨，南部
部的雨势风势也会有所增强。所以最后一张影响的时程表，我们透过图卡告诉您，今天雨最多的北部到宜兰，接着到了今天晚上，花东恒春半岛风雨明显快速的增强，中南部今天影响还不大，沿海留意强风。明天花东恒春半岛整天强风豪雨，南部的话同样明天风雨也要明显增强加大，中部以北还是提醒您强阵风的出现，提醒您做好防台的准备工作。